如果要在肥肉界找出格斗史上最强的世界拳王，我一定会选这个人。他满身肥肉，连脖子都看不到，打拳只会扔王八拳，但却在拳击生涯拥有77胜58次 KO 的辉煌战绩。他对手永远都是比他身材高大、肌肉爆炸，却总能在4回合内靠着王八拳把对方 KO 到不省人事。甚至有人怀疑过，巅峰的他能把泰森 KO。 这是巨鹿格斗，今天要讲的就是拳坛史上最强的肥肉拳王奶油豆艾里克艾斯。生涯战绩77胜10负4次平手，18次夺得 IBA 超重量级世界拳王。身高1米82的奶油豆在重量级别算是个小矮子，但他340斤的体重绝对可以碾压所有对手。如果看到圆滚滚的可爱身材就觉得他很好欺负的话，那也就会被他1米98臂展挥出的王八拳教训得很惨。从没受过专业训练的奶油豆在职业生涯前10场比赛中7场都是以 KO 获胜，而最快的一次 KO 仅在开场18秒就结束了比赛。更神奇的是，所有与他对战的都是健身房教练一般的肌肉选手，但在奶油豆面前都会变得不堪一击。从小因为身材被朋友霸凌欺负的他，似乎将对生活的不服全都发泄在对手和裁判身上。奶油豆成名的一战就是在1995年10月的比赛，对手从开场就被暴揍，一直打到第3回的裁判准备宣布 TKO 拉开双方对手时，奶油豆一记全力灌注的摆拳直接 KO 裁判。虽然赛后被打到脑震荡的裁判含泪原谅了奶油豆，但奶油豆也成为史上第一个在擂台连续 KO 两人的拳手。虽然出道战绩就很耀眼，但很多人都认为没有技术奶油豆只是运气好对上比较弱的选手，加上在出道第2年就被一个三流选手开场40秒 KO， 这让更多人看不起奶油豆。但接下来2年时间，他就用实力证明了4回合内他是无敌的王者。18场比赛全胜，并且全部 KO， 最快的仅在开场10秒就结束了战斗。每一位与奶油豆对战选手都开始信心满满，但最后的结局都是被一记王八拳打到入睡。而奶油豆最经典的比赛绝对是1997年这场 IBA 世界拳王卫冕战，依然被挑战者用轻视的眼神鄙视着，奶油豆在他面前完全像是一个毫无杀伤力被随便蹂躏的肉球。比赛刚开始，对手还能靠着身材优势压制奶油豆保持中远距离的击打，但奶油豆打过巨人选手多了去了，这个人算老几啊，很快就不断突进，连续几次重击对手，能够和奶油豆打完第1回合，这个对手已经算很强了。但到了第2回合，奶油豆的王八拳攻势一出，直接可以宣布比赛结束了。 Hard right hand from Ed White just keeps coming with his own left hand. Oh, haymaker right hand by Butterbean and Ed White's up. Gonna give Butterbean too many chances.成为世界拳王后，奶油豆并没有停下脚步，继续着他连胜 KO 的号角。他的身材从来没瘦过，他的王八拳依然没有多少长进，而他的对手依旧是一个又一个肌肉男。但整个90年代56场比赛，他只输过1场。虽然整个拳击生涯他都只是打最低级的职业拳赛，但奶油豆的实力仍然被很多人敬佩，甚至有人怀疑。巅峰时期奶油豆在4回合内能不能打爆泰森，即使奶油豆本豆也是这样认为的。 Do you want to stay? I want Mike Tyson 4 rounds, 10 rounds, gonna be just like this. He's too stupid to run. He'll stand up and get knocked out. The pundits say you couldn't last 60 seconds with Mike Tyson. That's what they say. One hit's all it takes from a heavyweight like me.可惜的是，直到两人退役都没有机会观看这一场精彩的对战。但前2年一档节目中，两人终于有机会同框了。You think you in your prime could go in the ring with Mike Tyson now? Yeah, I'd give it a go. Okay, here we go. Let's do this. Mike Tyson versus Butterbean. All right, how about it?这是巨鹿格斗，格斗可像电影一样优雅。我们下期见。